大家好，欢迎观看中国野史。这件事发生在2009年，是我一个远房的亲戚遇到的。她当时在重庆从事 IT 行业，和她的男友正准备结婚。他们一起按揭买了当时一间新建的小区商品房，他们住在8楼。11月份初，他们刚搬进去，大概1个多星期左右。当时他们养了3条狗，2条德牧，1条哈士奇。在7号的一天晚上，他们遇到一件怪事。在当天晚上，她和2条狗睡一个屋，另一条和她男友在书房。她正睡得香的时候，迷迷糊糊听见有人在外面按门铃，她就起床去开门，开了外面的门，发现根本没有人。一看墙上的钟都快3点多了，她男友还在书房熬夜改设计图。她觉得奇怪，就自己回屋睡去了。睡到半夜的时候，就听到屋里的2条狗居然对着卧室门外面狂吠。她吓醒了，以为出了什么事，就开了门出去。同时她男友也一起开了书房门。她才知道，原来她男友书房里的狗也一起狂吠。开了门后，3条狗发疯了一样，对着屋里狂吠，一会跑到客厅茶几上，一会又跑到厨房。他们就觉得很怪，这3条狗向来性格很温顺，从不会乱狂吠。他们也弄不懂怎么回事，在房子里看了看，也没发现有什么老鼠之类的，他们就把狗拖回了屋里接着睡。她男友继续办公。可过了不到1分钟，她卧室屋里的2条狗居然又对着外面狂吠起来，露出了从没有过的表情，龇牙咧嘴表情，凶恶，发出了从未有过的古怪叫声。狗的样子把她吓到了，她不敢说话，在床上抱着枕头。她这时也觉得卧室门口外面一定有什么。她男友这时候开门进来，奇怪的是那2条狗并不对她男友叫，而是继续对着门口的位置狂吠。这时候她男友书房的狗也狂吠了起来，3只狗发出了惊人恐怖的叫声，对着卧室门口的方向。她这时候吓傻了，她也隐约感觉到了事情不太对劲，不寻常。于是她和她男友把狗拽到了卧室里，他们心里也是觉得狗是他们的亲人，不希望狗留在外面。3条狗进了卧室后，似乎也明白了主人的心思，也不再狂吠，只是低低声的低吼，眼睛仍然瞪大着对着卧室门外。她男友和她接着上了床，关灯睡觉。可是下面发生的事让他们始料未及，3只狗居然夹着尾巴蹲在窗户下面的地方，而且缩着脑袋，身子发出呜呜的声音，看起来好像被吓到了。她的心里也开始慌了起来，开了灯看了看卧室里，也没有什么奇怪的。狗如此反常，正常人都会觉得奇怪，她和她男友也不敢闭眼，就翻来覆去在床上。后来她觉得好困好困，在不安中就睡着了。可到了一半，她隐隐约约感觉睡在她身旁的男友似乎起床开门出去了。接着她感觉到有人在用手指甲轻轻地刮她的脸，那种感觉很奇怪，也很可怕。她想睁开眼睛，但就是睁不开，有一种典型的鬼压床症状，浑身没法动，没法喊。隐隐约约的她还能听到狗的叫声，然后她又感觉到自己的脚底有人在摸，好像是一边摸一边用指甲刮，一直顺着她的脚底板摸到小腿的位置，然后一直到了大腿。同时有一股很冷的空气进入了她的被窝里。她当时真的快疯了，但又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她甚至想彻底睡着，可就是没办法忽视那种感觉。她说当时整个过程持续了好久，甚至一直摸到她的肚子上。她决定靠自己，因为再继续下去她会崩溃的。于是她用尽全身的力气动起来，终于她可以动了，流了一身的汗水，衣服被子都湿透了。她一起身就拉开了床头灯，结果她看到她男友就睡在她身边，并没有离开过。这个时候3条狗又狂吠了起来，而且是对着他们的床狂吠。她越来越怕，就摇醒了她的男友。她说刚才有人在摸她。她男友一听也觉得很恐怖，但一时半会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于是就去哄那3条狗。她男朋友打算把狗牵到客厅去，于是刚要开门，她叫住了她男友。她突然改变主意，觉得狗还是放在卧室里安全。她男友也听了她的话，回床上继续坐躺着。2人一夜也不敢闭眼。他们这个时候都有共识，认为家里进了不干净的东西。后来太困了，明天还要上班，熬夜行不通，于是2人商量着开灯睡觉。她男友安慰她说，有事你就叫我。她迷迷糊糊的睡着，刚入睡，忽然又觉得有人在她脸上哈气，
而且呼出来的气特别冷，她又一次惊醒了。她叫醒了她的男友，接着把卧室里的灯全打开，然后跑到厨房去把菜刀之类的刀具全拿进卧室。她男友看到她这样也吓坏了，就问她在干嘛。她说有东西在摸她，还在她脸上哈气。她一边说一边哭，还把那些刀具放在床上。她男友看她的样子，就说给她父母打电话，今晚这屋里不能待了，准备去她父母家。打了电话后，她男友说了他们的情况，她父母觉得有些莫名其妙，但听到她女儿在电话里的语气，知道问题的严重，于是就同意了。但由于太晚了，外面打不到车，她的父母就开车过来接她和她男友，叫他们安心在屋里等她父母。可是过了40多分钟，她父母居然还没到，这有点太久了。她就又给她父母打电话，可打过去居然没人接听。她心里慌张得很，就跟她男友说一起到外面去等。他们刚一出卧室的门，卧室里的3只狗居然又狂吠起来，而且是对着他们的方向狂吠。他们觉得怕了，就直接到了客厅。刚一到客厅，门居然开了，她吓得大叫了一声，定睛一看，是她的父母还有保安。她就纳闷了，她父母什么时候到的，居然都没敲门。她问了她父母，她父母就说10几分钟前就到了，可是敲门按门铃都没有任何回应，喊了10几分钟，打了好多电话都没人接，不得已怕他们出事，才叫了保安帮开门，还纠缠了半天，解释了半天，人家物业才同意。她一看自己的手机，果然有好几个未接电话。他也不想再继续多想，进卧室收拾了一下东西，就拉着3只狗去了他父母的家。可就在临出门的时候，他突然想到忘了关卧室里的灯，正要去关灯的时候，他就看见卧室里居然有一个人，就站在门口的位置，那是一个男人，是一个穿蓝色衬衫的男人。那个男人他形容看得很清楚，当时是一个身着蓝色衬衫、黑色裤子的男人。那个男人的脸是乌青色的，正在对他笑，他的眼睛部分看不到眼珠子，双眼完全被阴影遮蔽住。他当时快要晕倒了，可还是强装镇定，转身就离开，一句话也不说。到了车上后，他一直发抖，回了他父母家，他才断断续续把他看到的、遇到的说出来。他家人和男友一听也吓了一跳，他外婆过了第2天，立刻就让他请假，带他去了当地一个有名的神婆那里。他到了以后，一五一十的把昨晚的经历说了出来。那个神婆看了看他，要了他的八字，然后摇摇头说，昨天晚上你们是自找的，如果当时你们不开门，那个脏东西根本不会进你们家。他问那个神婆怎么回事，那个神婆接着说，你们的房子是新居，又是向阳的方位，风水是最好的，一般脏东西是不会进去的，但你们那晚开了门，就表示欢迎他进去，只要你们不开门，那晚什么事都不会有。接着那个神婆又说，那个鬼是他们在外面招惹回来的。他听后一脸纳闷，表示他们没去过什么特别的地方啊。那个神婆想了想，又问他们是不是去过夜店之类的地方。她听后表示，她和她男友经常去夜店、酒吧之类的地方，2人经常过夜生活。神婆一听就说对了，那个男人可能是在夜店之类的夜生活场所往生的，死后不知道什么原因积怨不散，变成了厉鬼。他们经常去夜场所，不知道在哪里就招惹了他，他就跟他们回了家，还说那个鬼跟了他好几天，那个鬼喜欢他，幸好那天晚上他的父母及时赶到，他们及时离开，要不然晚一点他的魂恐怕会被勾走。神婆说，那个鬼一定还留在他们的新居等他回去，要想赶走那个鬼，就要用符咒贴满那间房子的窗户和门口，但唯独要留一扇窗开着，而且7天之内任何人都不要进去。之后他们照做了，后来他再也不敢去夜店之类的夜生活场所。今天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次再会。